我们现在是看乖乖如何吃葡萄。那我们现在已经把葡萄放进去了，乖乖非常的激动。他每次吃葡萄都会很激动，就会像这样特别激动。他一吃到后，他会爬来爬去，一直想要跑来跑去，可能是糖分过高所导致的过动症。好了，他要准备激动了。好了，开始撞了。吃葡萄现在一直叼着，可能是嘴巴太小了，葡萄太大了，他要准备冲了，糖分过高了，那他的过动，他要找一个角落了，对，他要激动的找角落，可能是哇，乖乖跑来跑去撞来撞去角落了。我感觉我们现在都还不吃，一直把它叼着跑来跑去有什么意义啊？ The turtle is eating grapes. 乖乖就这么把你的葡萄咬来叼来叼去都不吃。It's so excited. Yes. 哇、哦，乖乖每次吃葡萄都这么兴奋，很像我们吃蛋糕一样，或是甜食。他现在正在用他的爪子把葡萄剥开。已经剥开一半了， yumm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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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ummy， 剩一半了，快吃完了， yummy yummy， 好了，剩一半，剩一半，剩最后四分之一了， 10:26， 4 minutes left。乖乖吃掉它，快点！它还在吐水。Yeah, finished. Yummy, right? Yummy, right? Do you want more? 乖乖吃完了。Yes. 好快啊、哦、！It loves it. 对啊，它喜欢吃葡萄。